这是一次奇妙的发现之旅。森林之歌摄制组用4年的时间，伴随着晨昏的交替、寒暑的更迭，探访中国仅存的原始森林。在我们熟悉的人类社会之外，在被逐渐遗忘的自然世界，生命在欢唱。我们进入人迹罕至的森林中，感受大自然的严酷和恩赐，聆听最原始的歌声。我们记录生命的寂寞与灿烂，精彩与艰难，记录它最初与最后的身影，记录一个国家的森林版图。中国是世界上面积最大的国家之一，从南至北跨越了热带、亚热带、暖温带、温带和寒温带5个气候带。2004年4月，我们在不同纬度的森林里开始了拍摄。从这些现场画面，我们可以领略中国的幅员辽阔和森林版图的丰富多彩。长白山上雪花还在飞舞，中国东北寒温带的针阔混交林里，草木还未曾苏醒，北方的春天仍然在积雪下孕育。与此同时，秦岭北坡玉兰花的花苞刚刚露出苗头，暖温带落叶阔叶林中，动物们还处于食物短缺期。4月的西南山地，亚热带阔叶林里，春天的气息已经非常浓郁，水热环境的细微变化早已被森林居民们察觉。越过北回归线，热带的海南岛尖峰岭下没有4季的概念，4月是这里旱季的尾声。动物们在为即将到来的雨季做准备。植被受纬度变化的影响，在水分和热量条件的支配下，形成森林独特的律动。让我们按照中国不同植被类型的分布，深入原始森林内部，开始我们的绿色旅程。从东海舟山群岛到南海北部湾，在台湾、广东、广西和海南，陆地与海洋交界的潮间带，都有一种奇妙的植物在生长。古人曾经从这种树木中提取红色染料，因此它们被称为红树。中国红树林的总面积达15000多公顷。海南的青兰港是我们这次旅程的第1站，这里有世界上海拔最低的森林。青兰港里的20多种红树植物都是属于红树科的近亲。红树林中最高大的树种叫海桑，它的呼吸根像竹笋一样伸出地面，在地面上延展的面积甚至要比树冠大出10多倍。红树林生长的土壤里缺乏空气，根系就像空中生长，进行呼吸，这是红树的进化智慧。呼吸的同时，这些根系更像章鱼的爪子一样抓住松软的淤泥，使红树和它脚下的土地能够对抗海浪与台风的冲击。那么正是有了它的固磁土壤的作用，包括这根系的特殊构造，那么使陆地来这个表土啊、冲击土就能够被它淤积下来，固磁下来。同时海浪来了，又不至于把这些土壤
把它这个充实到大海里边去。所以就是护岸这个作用也很重要，它还有抗制这个海风的作用。即便是红树林受一些影响，但生存能力很强，它自然条件下也能够很快的经过2、3年的这个自然修复啊、更新，马上又恢复到原来的状态。更让人叹为观止的是红树林在海水中的生长能力。涨潮之后，低矮的红树林被海水淹没，成了漂浮在海上的绿洲。一般的陆地植物如果浸泡在盐水中，哪怕盐度只有海水的1/10，也会被渴死。然而，红树根系里的体液浓度比外面的海水还要高，产生的浮高压可以从咸水中滤出淡水，并拒绝盐分进入体内。每棵红树都成为一座构思巧妙的海水淡化工厂。红树林是从陆地生态系统向近海的海洋生态系统过渡的地区，就2个生态系统之间的过渡区，这往往是这个富集区，因为它的环境变化很大，海水的运动过程也是导致整个陆海之间的一个能量和物质交换，所以这样的生物在这里边就是发生的变化和这个复杂性啊都是非常和一般的单一的生态系统是不一样的。那么这也是很多造就着特异的物种和生物多样性发育的一个重要的一个场所。红树林营造的小小世界越来越被人们重视，因为这里也是物种丰富的生态系统。海陆之间的这片森林还是许多海洋动物的育儿室。潮水退去后，泥潭里的另一种居民活跃起来。雄性招潮蟹忙着梳洗打扮，然后高高的挥舞大螯。这是一种奇语，可以展示力量，标明地盘。和红树林里很多居民一样，招潮蟹以红树的落叶和落花为食，而它们的排泄物又能成为红树生长的营养。这里自有一种微妙而和谐的生态链条。和青兰港纬度接近的地区，还有另一种类型的原始森林——热带雨林。从藏东南到云南，再到海南岛和台湾，持续的高温和丰沛的雨水，孕育了中国最南端独有的山地热带雨林。我们旅行的第2站是海南岛尖峰岭的森林，这里是中国降雨量最大的区域之一。太多的雨水也会带来麻烦，森林里绝大多数的植被经过漫长的净化，叶子大多细小狭长，这样可以尽快排去上面的雨水，避免腐烂。便于低雨的夜间，也是这种森林得名热带雨林的原因。海南岛的热带雨林对海南岛来讲，它生态功能就很大。假如没有热带雨林，如果是海南岛是光秃秃的一个岛屿，它中间高像个馒头一样，它下来以后水存不住，马上几十分钟就去到海里去了。因为它覆盖了这个热带雨林，能够保持海南岛河流呢常年流水。置身这片丛林中，更让人感叹的是植物之间激烈的竞争。尖峰岭下的热带雨林拥挤不堪，每公顷土地上每年有15万棵幼苗生根发芽，但其中只有不到1%能够长大。
围绕着每一棵树、每一粒种子，都有残酷的生存规则在运行。要考察其中的奥秘，让我们跟随青梅的种子，在溪水中开始它们生命的旅程。如果不能找到一个合适的地方，在10几天内萌芽，这些种子将会死去。河岸不远处，一棵倒木横在那里，这是上一年台风的作品。倒木首先被速生速朽的菌类占领，不久又被覆盖上苔藓。来看看雨林里不同高度的植被分布。菌类植物的上面，棕榈科植物的叶子密密麻麻，肆意蔓延。而在树冠之下，藤本植物攀援缠绕其中，附生植物种类繁多。各种植物的叶子经过准确编排，层层拦截，到达地面的阳光已经很少。台风吹倒的大树开辟出了一小片弥足珍贵的天窗，让阳光倾泻到地面。一棵青梅树苗在这里站住了脚跟。如果有足够的运气，几十年后，我们看到的这棵青梅树苗将长成大树，占据这片临窗的上空。中国真正热带林并不多，它是处在热带北缘地区，北缘部分就带来特殊性，它温度降低了，但是又没有降低到亚热带的地步，所以它很多和这个南亚热带东西呢互相是有一种交接基本上保持了热带林的基本特征和它的功能，当然它又不完全和典型的东南亚的热带相同，所以这就是它的珍贵性。独特的气候和地理，让尖峰岭下的丛林养育了中国15%的植物种类，76种兽类，104种爬行动物穿行其中。这里被称为热带北缘物种基因库，也是生态旅游的热点地区。动物也是森林重要的组成部分，它们经过漫长的演化，和这片森林相互适应、相互依存，在这样的微观世界中，才能感受到浩大丛林里的优胜劣汰和生生不息。从热带继续向北，在西南山地就可以到达亚热带地区。这里是青藏高原往东过渡的第2级台阶，也是中国最大的杉树林区之一。随着纬度的升高，我们可以从高空看到西南山地的植被景观和热带地区已经有了很大的区别。这里的亚热带原始森林中隐藏着许多独特的植物和动物。广西、贵州交界的森林里有一种古老的哺乳类动物——鼯鼠。这种松鼠的近亲是哺乳动物中极少数能够滑翔的特例。另一种植物更是一个传奇，这棵被当地人叫做山罢公的银杉，年龄超过300岁，
一世独居在月城岭海拔1400米的峭壁上。化石证据表明，银山在400万年前曾经遍布欧亚大陆。而在山坝宫被发现之前，科学界普遍认为，这种树在200万年前冰河期结束时已经灭绝。一系列的盆地、峡谷和典型的喀斯特山地，让一些古老的植物躲过了第4纪冰川的侵袭，大自然的一息血脉在这里得以保全。和银山一样，铁杉、福建柏、鸡毛松、鹅掌楸等活化石级的植物也在这里延续香火。一场大雨能让我们清楚地看到森林水土保持和水源涵养的功能。西南山地的雨季实际上是一个包括春夏在内的漫长季节，全年80%的降雨都集中在这段时间。山谷聚集了雨水，形成洪流，向山下奔涌。西南山地是咱们国家很多大江大河的发源地。雨下到林子以后，给下到空地里边，总量一样，但是它流出的时间不一样。林冠本身可以节流，特别是地面、表层土和这个腐殖质，还有表层植被，它可以蓄水。就是说，它这个出水的时间，给空地上，它有缓冲作用。这时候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你有森林跟没有森林，总量早晚得出来，但是它可以避开洪峰。就是你雨量不大到一定程度，它形成很大的洪峰、洪涝灾害。降落地面的雨水，通过森林生态系统流出之后，水质也会发生变化。森林的过滤功能对水有净化作用。正是由于西南山地的这片原始森林，在长江和珠江的中下游，江水才能保证丰富和优质的水源。还有一种典型的亚热带森林，分布在中国长江中下游和东南沿海的山地、丘陵地区。武夷山脉是其中的代表。巨大的山体阻隔了西北寒冷的气流，由此形成中国最完整的中亚热带原始森林。这里有一种植物是我们这次旅程关注的焦点——毛竹。春天，世界上生长速度最快的植物开始向天空冲刺。武夷山脉的峡谷里，毛竹笋在太平洋季风的吹拂下，在春天阳光的催促下，45天就能长到20多米高。生长最快的时候，一昼夜能长高1米。这是一场关于速度的竞赛，谁能在最短的时间内长得最高，谁就有资格享受充分的阳光。竹子的高度和直径在竹笋出土后的很短时间内完成，然后它就不再长高长粗，只是变得更加强壮。毛竹是世界上最大的植株，竹笋生长的力量来自地底的庞大根系，竹边连缀着整片竹林。在植物学家看来，一片竹林其实就是一棵植株。成年的毛竹承担着哺育后代的任务，它们把从阳光中获得的营养通过地下的竹边输送给新生的竹笋。
毛竹的故乡在中国，长江流域的重庆、四川、湖南、湖北、江西、浙江以及南方各省，包括台湾岛，生长着世界上85%的毛竹。这是一种慷慨的植物，竹林不会遮挡住所有的阳光，光和热量倾泻在地面，为竹林间的灌木留下生长机会。就像我们观测的武夷山，竹海因此隐藏起了许多秘密。武夷山真正最重要的，在生物学最重要的是它的昆虫，它集中了中国的绝大部分的昆虫种类，而这种昆虫种类很多，大部分是未知。在生物学家眼中，这里是昆虫王国、鸟类天堂，研究两栖爬行动物的钥匙。中国种类最丰富的蝴蝶在林间翩翩起舞。跟随我们的步伐再往北去，在中国的中部可以看到秦岭、大巴山和神农架一带大面积的原始森林。水热条件决定这里四季分明，森林里的景观也最为多姿多彩。最佳的观赏地点在秦岭。秦岭是中国南北方的自然地理分界线，绵延800多公里的山脉阻挡了北方来的寒流，同时汉江河谷又使东南季风得以长驱而入。秦岭也是黄河和长江两个流域的分水岭，南北两坡分别呈现出亚热带和暖温带的不同景观。秦岭同时也是我们国家东部和西部交界的地方，过渡的地方。东部的植物区系呢，主要是中国、日本区系。到了秦岭再往西呢，就是逐渐就出现了中国喜马拉雅区系。所以这里边这是两个过渡的，正好是南北过渡交接和东西过渡交接的地方。再加上气候适宜山体的沟谷里边物种特别丰富。从秦岭的山顶到山谷，海拔落差超过3000米，温差达到30度，一天中就可以经历4季。从高山草甸到针叶林、针阔混交林，再过渡到落叶和常绿阔叶林带，丰富的气候类型也孕育了多样的植被。秦岭是人类最容易在野外见到大熊猫的地方。秦岭中没有熊猫的天敌，真正威胁它生命的是自己的胃口。熊猫的食物以箭竹为主，但和其他熊类表亲一样，它们生就一副食肉动物的肠胃，竹子的营养很难被吸收，熊猫不得不每天花费14个小时进食。朱鹮在溪水和池塘边寻找小鱼和泥鳅，秦岭南坡的山脚下能听到它们高亢的歌声。在高海拔的山区，可以看到另一种珍稀野生动物——羚牛。这种重达半吨的动物是登山高手，能在陡峭的山地健步如飞。越过山脊，
秦岭北坡是金丝猴的栖息地，山林里新鲜的树叶是它们的主要食物。秋天，它们的食谱中又多了成熟的果子，猴群可以敞开肚皮，尽情享受森林的馈赠。秦岭是世界上最独特的山地野生动物乐园。刚才看到的朱鹮、羚牛、大熊猫和金丝猴被称为秦岭四宝。目前这里已经发现脊椎动物642种，其中多数是中国特有的珍稀濒危野生动物。中国中部的原始森林是大自然留给我们最珍贵的财富。2003年4月22日，世界自然基金会授予秦岭献给地球的礼物证书。越过黄河流域的农业区和温带草原，再往北，在中国的东北地区，我们可以看到高纬度的寒温带森林。这里也是中国传统的木材采伐区。大小兴安岭和长白山环绕着松嫩平原，为中国北方的生态安全提供庇护。这些山脉也是平原地区众多河流的发源地。长白山是东北亚最高的山脉，从天池流出的溪水穿越高山苔原带和月化林，流到最典型的寒温带红松针阔叶混交林。溪水边的红松王是300年前火山爆发中唯一的幸存者，其余树木都是重生于火山灰烬。长白山和小兴安岭是红松分布的核心区域，世界上有60%的红松生长在中国。这种森林有着独特的生态功能。讲生态功能，东北的阔叶红松林价值最大就是生物多样性保护，因为它这里边从乔木来讲，它不光是红松，还有其一些阔叶树，同时它的灌木、草本，包括土壤的动物和微生物都非常丰富。我们来看看高纬度的针阔叶混交林中顶级树种红松的生存之道。长白山是中国东北雨量最充沛的区域，冬天红松林中的积雪厚达1米，然而它们并不能被树木直接吸收，雪中的森林其实十分干旱。阔叶的树木早已凋零，只有红松依然保持绿色。像所有干旱环境中的植物一样，红松发挥出了神奇的保存体内水分的功能。红松针叶的上表面是不透水的坚硬革质层，它的呼吸孔深藏在背面的凹槽里。这种特殊的结构可以最大限度地减少体内水分的蒸腾。在冬季零下30度的严寒中，红松几乎停止了生长。如何维持顶级植物群落的繁衍？请跟随我们回到秋天去看看。红松的叶子和其他针叶树一样，几乎很少动物能食用，但它有松果。长了2年的果实现在已经完全成熟，它们脱离母体降落到地面。红松子富含油脂，能释放出强烈的香味儿，
把森林里的居民吸引过来。这是秋季红松林中最后的盛宴，各种小动物们尽情享用美食，积攒足够的能量，以度过长白山漫长的冬天。动物们还有储藏过冬粮食的习性，松子也因此进入土壤。红松用美味的种子作为报酬，雇佣动物们担任播种的农夫。松塔是黑熊唯一能吃的坚果，它的吃相虽然不雅，但对红松来说却是一件好事。许多松子都掉落到地上，获得发芽的机会。野猪也被松塔的香味吸引过来，它们有拱地的习性，可以帮助种子松土。东北虎尾随着野猪的气味一路追踪而来，这是它最主要的猎物。东北虎是北方丛林之王，处在森林食物链的最顶层。红松针阔叶混交林，以它丰富多样的食物，养育了50多种哺乳动物。这里是地球上同纬度物种最多样的地区。红松和森林里的动物之间形成了一种奇妙的共生互惠关系，造就了红松林完整多样的生态体系。至此，我们已经由南至北浏览了一遍中国的森林版图，看过中国东部的森林随纬度变化的基本律动之后，让我们再到西部去看看其他类型的景观。新疆，亚欧大陆的腹地，在它北端的阿尔泰山有典型的西伯利亚泰加林。白桦树也在哈纳斯湖边的山谷中找到了自己的家。天山西部的迎风坡是新疆降水最丰富的地区，天山云杉聚集在这里，形成新疆面积最大的森林。但新疆也是世界上离海洋最远的区域，受海洋的影响也最小。从天山再向南，绿色在瞬间消失。在漫漫黄沙中，生命的迹象很难觅到，唯一能看到的大树是胡杨。在沙漠中长成大树，形成森林，胡杨需要有其他树木不具备的独到本领。塔克拉玛干是世界上第2大流动沙漠，由雪山融水汇聚而成的塔里木河是这片荒凉区域的生命之源。塔里木河曾经绵延2400公里，滋养着两岸的绿洲。这条河没有固定的河床，水走过的地方就会留下一片胡杨林。
地球上超过60%的胡杨生活在塔里木河两岸。必须是干旱地区，又是在这个盐碱的这个发育土壤下，这种河流才能有胡杨的这个出现。它的生物学、生态学特征就决定了它能占据这个生境，所以这个就是说和这个河流在内陆河这个情况下，它才有胡杨这个树种，那你其他别的这个都能替代不了。这就是从生物多样性角度，就是这个特异性，它必须得和这个系统和这个环境进行紧密的相关。让我们浓缩胡杨1年的历程，来感受大漠里树木的坚韧。春季风沙弥漫的时候，塔里木河下游基本上没有流水。胡杨刚刚长出树叶，就被一种叫做齿货的虫子扫荡一光。但这期间又有些微妙的平衡，天气越是干旱，齿货的数量就越多，胡杨叶子的损失也更严重。但在沙漠里，减少叶子却又能使胡杨降低对水的需求，帮助它度过春季的干旱。夏天是塔克拉玛干最难挨的时光，沙漠里的蒸发量是降雨量的100倍。中午的地表温度接近摄氏80度。为了降低消耗，胡杨在同一棵树上长出不同形状的叶子。它顶端的树叶长得像杨树，宽大肥厚，便于吸收阳光，制造能量。树冠下面的叶子却像柳树，呈细条状，这样可以减少水分的蒸发。秋天，塔里木河洪水来临，胡杨会派出上亿颗轻盈的种子，到广袤的沙漠中寻找那条有水的河流。荒凉的塔克拉玛干沙漠有世界上最细最小的沙子，而在沙漠中随风传播的胡杨种子重量只有1/1000克。这些种子只有1周的时间，这几乎是不可能完成的任务。谁抓住了这1/1000的机会，就有可能长成沙漠中最高大的树。在每年短短3个月的洪水季节里，无论是幸运的种子，还是100年老树，都将吸足一次水来维持下一年的生计。在这种条件下，能有高大的乔木，本身呢能够稳定河流的生态，因为这个河流里面还有一些这个其他的一些这个动物和微生物。那么胡杨呢，在这里边也扮演着重要的角色，才能够延续这个系统。那么有这个系统呢，它也对这个河流的净化维持是吧，也起到这个相互作用，它们之间的和水和这个植物之间作用，形成这种系统。那么也就是产生绿洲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这个生态屏障。1年里最绚烂的时刻来到了，秋天，胡杨树叶全部变得金黄。树木如果会做梦，胡杨梦见最多的一定是水。在旅程的最后，让我们来到青藏高原，
藏东南，包括横断山脉在内的这片区域里，有世界上海拔落差最大的地形，而西藏云杉林是这里最高的森林。我们看到的这棵小云杉身高16公分，头顶的3组枝杈表明它已有3岁。在它的身边是南迦巴瓦峰下古老的云杉家族。西藏云杉长成后，身高能达到70米，胸径超过2米。这里位于青藏高原的东南部，是世界上海拔最高的一片森林。从4000万年前开始，在印度洋板块和亚欧板块的碰撞下，青藏高原逐步隆起。印度洋暖湿气流向北的形成被山峰阻隔，在藏东南一带形成丰沛的降水，于是就有了中国蓄积量最大的林区。南迦巴瓦是藏东南第1高峰，山下的云杉林里郁闭阴暗，树木之间只有几米的间距。这里是世界上最拥挤的针叶林。藏东南森林的面积呢，约占西藏这个土地面积的5%，面积不是很大。但是它这个森林这个特点呢，就是主要是还处于这个相对完整的这个原始林这种状态。藏东南是亚洲许多著名河流的发源地，印度河、湄公河、恒河都是发源于此。这片森林有着特殊的生态地位。在南迦巴瓦峰的南坡，河谷到峰顶的落差高达6000余米，形成了从亚热带到寒带的垂直气候变化带。在这个垂直带中，分布着从热带雨林到阔叶林、针叶林、高山草甸、高山冰原等生态系统。从河谷到峰顶，就如同从海南岛出发，纵越东亚大陆到达北极苔原的一次旅行。这里是世界上最完整的自然垂直分布山地，是生物学的基因宝库。有人算过一笔账，藏东南森林它的生态价值年均在1500亿元人民币，木材价值呢是年175亿，也就是说，它的生态价值相当于它这个木材实际价值的8倍。来自印度洋的暖湿季风沿着山脉向上攀升，浩荡而刚劲。缺乏营养的巨大枯枝从老云杉的身上断裂，更多阳光落到地面。小云杉不会放弃好运的眷顾，它将回应自然的恩赐，努力长大。
小云山和高原一起迎接着季节的变换，也参与世界上海拔最高的森林里生命的轮回。大约要经过200年的时间，小云山才能长成世界上离天空最近的大树。从大漠到海洋，从冰原到高山，在一些极端的环境下，我们可以看到森林里的居民在漫长的演化过程中所表现出的顽强生命力和奇妙适应性，这让他们经历了比人类历史长得多的时间，依然生机勃勃。我们了解了不同纬度、不同海拔、不同水热条件和地理环境下的原始森林。这些原始林构建的生态系统是生物与环境相互适应的结果，在地球表面的平衡中起着不可替代的重要作用，需要我们倾尽全力，小心呵护。